凝心聚力，携手新时代，继往开来，创造新辉煌。历经光荣岁月，坚持民主和团结两大主题的人民政协，如今又迎来了一个重要的历史时刻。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第13届全国委员会第一次会议3号下午在人民大会堂开幕。人民大会堂万人大礼堂内，穹顶璀璨，气氛庄重热烈。下午3点整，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第13届全国委员会第一次会议在人民大会堂开幕，2149名全国政协委员出席大会。全国政协13届一次会议主席团常务主席汪洋、张庆黎、刘奇宝、帕巴拉格列朗杰、董建华、万刚、何厚华、卢展公、王政委、马彪、陈晓光、梁振英在主席台前排就座。党和国家领导人习近平、李克强、张德江、俞正声、张高丽、栗战书、王沪宁、赵乐际、韩正等在主席台就座，祝贺大会召开。汪洋宣布大会开幕。现在我宣布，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第13届全国委员会第一次会议开幕。全体起立，高唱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12届全国政协主席俞正声代表政协第12届全国委员会常务委员会向大会报告过去5年的工作。他指出，中共18大以来的5年是党和国家发展进程中极不平凡的5年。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中共中央团结带领全党全国各族人民同揽伟大斗争、伟大工程、伟大事业、伟大梦想，统筹推进5位一体总体布局，协调推进4个全面战略布局，推动党和国家事业取得历史性成就，发生历史性变革，中国特色社会主义进入了新时代。5年来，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中共中央加强对人民政协工作的全面领导。习近平总书记多次发表重要讲话，提出一系列新思想、新论断、新要求，科学回答了人民政协事业发展的重大理论和实践问题。政协全国委员会及其常务委员会全面贯彻中共18大和19大精神，深入贯彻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坚持团结和民主两大主题，围绕中心服务大局，把坚持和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作为巩固共同思想政治基础的主轴，完善协商议政格局，强化民主监督职能，拓展团结联谊工作，加强履职能力建设，推动人民政协事业在继承中发展，在发展中创新，开拓了团结民主、务实进取、蓬勃发展的新局面，
彰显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的优势和特点，在党和国家事业中发挥了不可替代的重要作用，做出了重要贡献。俞正声从八个方面回顾了十二届全国政协的工作：牢牢把握正确的政治方向，坚决维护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中共中央集中统一领导，聚焦党和国家中心任务，围绕统筹推进五位一体总体布局和协调推进四个全面战略布局协商议政，贯彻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思想，为保障和改善民生建言献策，推进政协协商民主建设，形成协商议政新局面，加强和改进民主监督工作，推动党和国家重大方针政策和重要决策部署贯彻落实，充分发挥统一战线组织作用，做好凝心聚力工作，广泛开展对外友好交往，为营造良好外部环境作出积极贡献，大力加强自身建设，提高政协履职能力和水平。俞正声在报告中指出，五年来，十二届全国政协在实践探索中积累了一些有益经验，形成了一些规律性认识和体会。坚持中国共产党的领导，坚持人民政协性质定位，坚持围绕中心服务大局，坚持团结和民主两大主题，坚持在继承中发展，在发展中创新，坚持发挥政协委员主体作用。俞正声指出，中共十九大描绘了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夺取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胜利的宏伟蓝图，进一步指明了党和国家事业的前进方向。人民政协要把学习贯彻中共十九大精神作为重大政治任务，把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作为统揽政协工作的总纲，把坚持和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作为巩固共同思想政治基础的主轴，把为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夺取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胜利献计出力作为工作主线，坚持稳中求进工作总基调，坚持新发展理念，坚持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思想，坚持团结和民主两大主题，围绕统筹推进五位一体总体布局，协调推进四个全面战略布局，认真履行政治协商、民主监督、参政议政职能，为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做出新的贡献。俞正声对今后工作提出五点建议：深入学习贯彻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聚焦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开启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新征程重大问题献计出力，充分发挥人民政协作为协商民主重要渠道和专门协商机构作用，广泛凝聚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正能量，切实加强自身建设。俞正声最后说，人民政协使命光荣，责任重大，让我们紧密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中共中央周围，以马克思列宁主义、毛泽东思想、邓小平理论、三个代表重要思想、科学发展观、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坚守定力，万众一心，埋头苦干，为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夺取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胜利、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努力奋斗。受政协第十二届全国委员会常务委员会委托，万刚向大会报告十二届政协的提案工作情况。他说，十二届政协期间，政协委员、政协各参加单位和政协各专门委员会紧扣推进供给侧结构性改革、司法体制改革、培育和践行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脱贫攻坚、弃水土污染防治等重大问题提出提案，
为民主决策、制定规划、建立制度、科学发展发挥了重要作用。五年来，共收到提案29378件，经审查立案23975件。截至2018年2月20号，99%的提案已经办复，大多数提案的意见建议得到采纳或正在逐步落实中。中共中央、全国人大常委会、国务院有关部门负责人应邀列席开幕会，各国驻华使节、新闻官和海外侨胞应邀参加开幕会。